您现在收看的是华视教育文化频道，接下来要播出的是商用英文一。大家好，欢迎来到商用英文一的第二讲次询问信函。我是今天的主讲老师赖玄瑶老师。首先我们先欢迎我们的助讲老师邱怡慧老师。嗨，大家好，我是邱怡慧 Florence， 很高兴今天在这边继续看新的信件。另外我们还要另外一位助讲老师是 Patrick 老师。 Hi， I'm Patrick， I'm an education consultant for Macmillan Publishers。在这一讲里面呢，我们要学习到询问信函 inquiries 的写法。那这个单元的询问信函呢，主要是以买方的身份向卖方提出一些询问。那这一个单讲字里面呢，包含了要求提供目录，还有呢询问商品的详细内容，还有呢要求对方提供样品等。本课文呢将以三封询问信函呢解说如何编写正式的询问信函。我们首先看到第一封书信范例，在第一篇的例文里面要求卖方提供行路中，首先我们可以看到最上面的尊称是用 Dear Sir or Madam， 因为买方呢是第一次写信给卖方，不确定要写给哪位特定的收信人，因此必须使用 Dear Sir or Madam 作为尊称。那我们在第一个讲次里面呢已经有提到了，如果用 Dear Sir or Madam 作为他的 salutation称谓的话，在下面的 complimentary close 就必须要用 yours faithfully， 所以请同学要特别注意这个地方。那我们再看一下这边的内容。那第一段呢，通常都会介绍一下自己的公司及主要生产的产品，让对方认识自己。那像这边的第一段呢，便提到买方是在伦敦的笔记型电脑经销商，正在寻找商业用途的新产品。我们请 Patrick 老师帮我们念一下第一段的内容。We are a dealer in laptop computers based in London. We are looking for innovative products for business use. 好，我们这边看一下单字。第一个单字是经销商 ，dealer。第二个单字是笔记型电脑 ，laptop computer。第三个单字是寻找 ，look for。第四个单字是创新的 ，innovative。那在这段的内容里面呢，他们有提到他们是在伦敦，然后是一个笔记型电脑的经销商。那他们现在正在寻找一些在商业用途上面的新产品。那接下来呢，我们看到第二段。那第二段呢，通常呢，我们都会提到说在何处或者是如何得知卖方的。譬如说这第二段提到，我们请 Patrick 老师帮我们念一下第二段。You were recommended to us by your trade association. I understand that you are a manufacturer of personal computers and laptop computers, and we were impressed by your new designs displayed at the CeBIT in Hanover in March. 这边提到呢，卖方是透过商会 trade association 被推荐给买方。除此之外呢，买方也对对方所生产的产品项目呢，例如有个人电脑 personal computers 及笔记型电脑 laptop computers。然后最后呢，买方还提到他们对于卖方在这个德国汉诺威电脑展，那这个 CeBIT 这个电脑展呢是全球三大电脑展之一，每一年三月呢会在德国的汉诺威举行。他们对他们在这个展览上面呢的新设计感到非常的惊艳。那我们也是一样来看一下这边的单字。第一个单字是商业协会 Trade Association。第二个是德国汉诺威电脑展 CeBIT。 那这边呢我们有看到一些key expressions， 就是一些惯用句。那第一个惯用句呢，您的商会向我们推荐您。 You were recommended to us by your trade association。 那这边呢，这个 your
Trade Association 呢，你可以换成其他的人名或者是其他的公司名称。那我们看第二个句子，贵公司新型的设计让我们感到惊艳。We were impressed by your new designs。那这边呢 ，we were impressed by your new design。这边就是因为啊，他们的那个新型的设计让这个买方呢觉得非常的惊艳，那所以他们觉得想要跟他进一步的有一些接触。那这个 your new designs 这边呢，可以换成其他的物品名称。那接下来我们看到第三段，第三段的内容呢，则请求卖方提供最新或者是特定的行路。譬如说，第三段这边提到，我们请 Patrick 老师帮我们念一下第三段。Could you please send me your latest catalog? Your prompt reply would be appreciated.那这边呢，我们看一下这边的惯用句。第一个惯用句呢，可以请您寄给我贵公司最新的行路吗 ？Could you please send me your latest catalog？ 这边 latest catalog 就是指最新的行路。他说，哎，可以请你寄给我们你们最新的行路吗？那前面这个句型呢，后面的这个 latest catalog， 你可以套用其他的东西，就是说 Could you please send me your 什么东西这样子。那再来我们看一下第二句。我们感谢您紧速的回复。Your prompt reply would be appreciated。那这边呢 ，prompt 就是指立刻的、迅速的。所以他说，哎，如果你可以立刻或者是迅速给我们回应的话，那就是 would be appreciated。好，那我们再讲解一下最主要每一段要讲的内容是什么。通常呢，第一段呢都会先介绍自己的公司，还有主要生产的产品。那在第二段呢，通常都会提到从什么地方或者是如何得知这个卖方的。在第三段呢，通常都会请求卖方提供最新或者是特定的行路。那这个就是我们第一个 Ask for catalogs 的一些范例，还有一些惯用句跟单字。那接下来呢，我们请邱老师呢帮我们讲解一下第二封书信的内容。好，谢谢。我们刚刚看完了第一封书信里面所就是要求 asking for a catalogs。那接下来呢，我们得到了 catalog 之后，到底要怎么样去书写才能 asking for details？ 这个是第二封信的一个目的。所以呢，同学来看一下，我们先浏览一下整个表格，先让同学知道一下书信的一个写法。就是在第二封信里面呢，我们还是一样先有一个称呼语，就是像这边的话，因为已经得到目录的时候一定已经知道是谁寄给你的，所以呢会看到我们这边是写 Dear Mr. Wang。 然后在中间的话同样是三段话，在第一段的话你会看到 Thank you 这一段的话，就是呢一个书信里面的主旨的部分。然后呢再来是中间一大段里面是有关于就是书信里面最主要的说明的部分。那这边的话主要是 asking for details， 那等一下会做讲解。再来最后结束的时候我们要感谢大家感谢对方，然后呢所以会有一个感谢的用语。然后因为是已经是知道对方的名称，所以我们最后是会说 yours sincerely， 然后再来就是签名，然后再剩下就是像 Michael Jackson 这个地方的话，请大家要把它 print 出来，就是把它打出来，然后最后再写自己就是自己的一个 position， 就是自己的一个职务的Title。 好，我们现在先休息一下，等一下回来再继续讲课文的内容。同学，我们刚刚已经看过了就是书信的一个格式，那我们现在先请 Patrick 老师先念第一段，我们来了解第一段的内容是在讲什么。Thank you for your prompt reply. We were very pleased to receive your catalog.Along with the price list。 好，我们首先先看一下第一个用法，就是有关于连同的意思。 Along with。 好，这个用法的话，同学注意一下拼字的部分。那这边的话，连同的话是 A-L-O-N-G。 然后呢，另外一个字大家可能会比较 confused 的，就是 A-L-O-N-E， 就是单独在一起的意思。所以同学请注意一下拼字的部分。再来，我们在这一段里面，我们会看
有两句的 key expressions。我们首先先看一下，第一个就是，如果呢，一开始的时候你在写信的时候，你必须要说非常感谢对方这么快的回复。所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用法是 ，Thank you for your prompt reply。好，我们现在看一下 prompt 这个字呢，是形容词用法，就是很快速的意思。那 reply 就是回答、回复的意思。接下来我们看一下下一句话。下一句话的话，就是你第二句话通常会说，我非常高兴接到你们寄来的目录，就是要先答谢对方所做的事情。那我们看一下这句话的话，英文应该是怎么说 ？We were very pleased to receive your catalog.好，我们看一下 pleased 就是非常高兴的，然后呢再来 receive 是收到的意思， catalog 就是行录的意思。所以整段话呢，我们再把它重复一遍，就是说你要非常谢谢对方这么快的答复，这么快的回复，然后我们非常高兴接到你们连同价目表还有目录一起寄来给我们。接下来我们看下一段话，就是呢，你要再问细节的时候，到底他想要知道的事情是什么？根据你所看到的目录，还有 price list， 你可能会有一些疑问。那我们看一下第二段，我们请 Patrick 老师帮我们念一下。We are very interested in model numbers EMV 903, EDCV 905, and EDHV 910.Would you please give me the following information? 1. Are they made in China? 2. In what colors can they be supplied? 3. For how long are these products guaranteed? Please send us more detailed specifications on the above mentioned models.好，我们现在看一下，就是呢，在这边先看单字的部分。首先，先看一下第一个单字的话，就是说到底他所要就是有多少的颜色可以提供。那我们第一个单字是有关于供应这个部分 ，supply。好，那 supply 的意思就是说，像这边的句子是说，就是我们通常这个型号知道之后，我们通常会知道它，比方说手机有多少种颜色，或是笔记型电脑会有做多少种的颜色，所以有这个 supply 这个用法。再来，有关于保证或者是保固，另外一个用法也是同学常常会看得到的 ，guarantee。接下来我们看一下，有一个用法是说，刚刚前面所提到的，就是所谓的上述的这个字 ，above mentioned。好，这个字的话，同学可以看到 ，above 就是在上面的意思，那 mention 呢是提到的意思，那因为你中间用一个连结号，这样子的话，把它变成一个字，一个形容词的用法，就是 above mentioned。再来就是下一个单字，就是有关于规格说明书的一个用法 ，specification。好，那同学，再接下来我们看一下，有两个 key expressions， 在这边的话，我们可以了解到就是主要的一个写法。在中间的话，我们可以看到，如果你对什么样的型号是有兴趣的话，那你应该要怎么说呢 ？We are very interested in model number.EMV 903。好，那中间就是同学可以看到中间有空的地方，其实你可以替换其他的物品的名称。所以呢，我们会看到我们对什么东西有兴趣，就是前半部所说的 We are very interested in 什么东西。好，然后再来刚刚呢，同学可以看到903的念法的话，就是9 9。然后呢，零的话你可以念 O 或是 zero，Z-E-R-O。在接下来呢，另外我们在课文里面会看到另外一个常见的句子是说，希望就是对方可以提供更详细的一个规格。所以呢，我们来看一下这句话的一个说法是 ，Please send us more detailed specifications。好，我们来看一下 send 这个字没有问题，就是寄的意思。Detailed 就是详细的，它是一个形容词的用法。再来就是刚刚所提到的规格 specifications。这样子的话，同学已经先把单字还有句型先了解过之后，我们再看回原来的课文的内容。
我们来看一下诊断化的意思是说，我们对于这三种的 model， 这三种的一个行路是非常清楚的，非常有兴趣的。所以我们看到一下 model number 的话，这边就是它的型号的意思。再来，接下来就是 Would you please give me the following information？ 我们看一下 the following information。the following 是说下面的意思，就是你可不可以给我就是以下的一些讯息呢 ？Would you please 是比较客气的用法，就说请你或是就是麻烦你，就是给我下面的一些讯息。那这个人写信是非常清楚的，直接就是用数字把它提出来。第一个呢，他想要知道 Are they made in China？ OK， 他们是在大陆制作的吗？然后再来第二个是 In what colors can they be supplied？ 就是他还有提供其他的颜色吗？然后再来就是这些产品是保固多久呢 ？Guarantee 是保固的意思，或者保证的意思。所以我们很想知道 for how long 的意思是有多久的意思。这样子的话，你就会知道说，比方说大家还是希望买到产品是保固久一点的，大家会觉得比较心安一点。那再来最下面就是中间说明的这一段话，最下面你会看到。Please send us more detailed specifications. 就是说呢，给我们多一点的规格，更详细的规格，在什么部分呢 ？On the above mentioned models. 那刚刚有提到了三个 model numbers. 我们在最上面会看到这段话的 model numbers. 好，那这样子的话，这段话就是主要你要说明的部分 ，asking for details 就在这个地方。最后你会在结尾的地方，就是希望大家就是对方能尽快的回复。然后我们可以看到，在结尾第三段的地方只有一句话。那我们请 Patrick 老师帮我们念一下这句话。I would really appreciate your advice on these matters. 好，我们来看一下，就是说呢，我是非常非常感激您给我在这些事项上面给的一些讯息。那我们看一下。这边的话，这中文的意思呢 ，appreciate 就是非常感激的意思 ，advice 呢其实有就是建议或是忠告的意思。再来呢 ，matter 这个字的话，就是这些事情上面、事项上面。所以呢，中文意思就是我将非常感激您对于这些事项给的一些讯息或者是建议。好，我们再来看一下我们的这封书信的一个表格。表格在最下面的地方，就是我们请 Patrick 老师帮我们看一下，最下面是 yours sincerely 的部分。那同学，如果您就是对照一下第一封信，刚刚赖老师所讲的第一封信的话是 yours faithfully， 这两个是不一样的。然后再来看一下表格上面，就是呢。大家可以看到，还是一样先签名，然后呢，在下面的地方可以看到你的名字，打字把打清楚来，然后呢，再来就是你的 position， 你的职称，然后这样子的话就是完成这一封信。所以呢，同学再看浏览一遍，就是你在一开始的时候要写 Dear Wang。Dear Mr. Wang， 然后再来是三段式的一个写法，先写你的就是答谢对方你的主旨的部分，然后再来就是说明文，最后就是期待对方就是要谢谢对方，然后再期待收到尽快收到对方的来信。好，我们现在先休息一下，那等一下请赖老师再帮我们讲第三篇文章。刚刚谢谢邱老师替我们讲解第二封信件。那接下来呢，我们看到第三封信件，询问样品 ，asking for samples。那这边呢，由于买方呢已经收到了卖方的一些这个详细规格的一些东西、一些资讯，那这个买方呢可能会跟卖方提出要求，说，可不可以给我们一些样品，让我们可以
就是看一下它的触感，或者是说它的那个品质。所以呢，我们先看一下这边 asking for samples。那这个 asking for samples 这边呢，大部分可以分成三段。那第一段呢，由于买方已经收到卖方关于几项商品的详细资料，所以呢，第一段他就会跟他们讲说，先感谢你提供了这些商品的详细资料。那我们请 Patrick 老师帮我们念一下第一段。Thank you for your prompt reply.We were very pleased to receive your specification sheet of model numbers EMV903, EDCV905, and EDHV910. 好，我们这边先看一下单字。第一个单字是规格表 ，specification sheet。好，这边第一段呢，第一句话呢，刚刚邱老师已经有提到过了。Thank you for your prompt reply， 就是非常感谢您，很立刻的。很即刻的回复。We were very pleased to receive your specification sheet of model numbers. 这三个 model numbers. 那这边的单字呢？他说：“我们非常高兴可以收到你们对这个三个 model 的这个规格表。那我们就是已经收到。那再来呢，我们看一下第二段的内容。那第二段的内容呢，通常呢，买方呢都会要求卖方报价。”或者是呢，提供样品以便他们能够下订单。那这边呢，我们先请 Patrick 老师帮我们念一下第二段的内容。Please send us a quotation for 1500 sets of each model, and it would be helpful if you could send us samples so that we can examine the texture and quality before we place an order. We plan to place a large order. 这边有一点长，来，我们先看一下第一个单字，报价单。Quotation. 第二个单字质地质感 texture. 第三个呢是下订单 place. 那这个 place 这个字呢，如果要完整一点讲说下订单的话，我们通常都会说 place an order. Place an order. 那这边呢，我们再回来看一下这个信件的内容。那这个信件的内容呢，第一句呢，他说呢 ，Please send us a quotation for 1,500 sets of each model. 那这边他说，请你们可以寄给我们一个 a quotation， 一个报价单。那这个报价单呢，是每一个 model， 就是每一个型号呢，是1500 sets。那这个1500 sets 就是1500组的意思。然后再来，他说 ，and it would be helpful if you could send us samples so that we can examine the texture and quality before we place an order. 所以他说呢。如果你能够寄给我们 ，if you could send us samples， 给我们一些样品的话，我们就可以呢 examine， 就是检视什么东西呢？检视这个 texture， 就是刚刚提到的质地、质感，还有 quality 品质。然后呢，在他们下这个订单之前，然后在第二段这边呢，可能买方呢希望卖方注意他们这笔订单，所以他就加了这句话 ：We plan to place a large order。那这句话的意思就是说，他们可能会下一笔很大的订单。那接下来呢，我们看一下这边的 key expressions。Please send us a quotation for 1500 sets of each model。这边第一句呢，他说：“请寄给我们每一个型号1500组的报价单。”那我们刚刚提到的 a quotation 就是指报价单 ，for 就是后面就是商品的名称。那再来呢，我们看一下第二句的 key expression。It would be helpful if you could send us samples。如果你能寄给我们一些样品的话，那么将会有很大的注意。那这边的 helpful 就是指很大的帮助，有帮助的。那这边他说，如果你可以寄给我们这个 samples 的话，将会有很大的帮助。那这个 samples 这边当然你可以替换其他的东西。再来呢，第三个例句 ，We plan to place a large order。这个我们刚刚已经讲过了，就是说，如果他可能希望卖方注意他们这笔订单，或者是注意这家公司，所以他可能会说，We plan to place a large order， 我们计划下一笔很大的订单，希望你们能够注意我们这个公司跟我们的这个 order 这样子。那再来呢，第三段呢，我们就简单的预先感谢卖方，所以我们请 Patrick 老师呢帮我们念一下第三段的内容。Thanks in advance for your immediate attention。
这边呢只有短短的一句，但是这个短短一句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他是要讲说呢，因为他们希望他能够提供样品，所以呢他说，如果你能够马上关注到这个事情的话，我们将非常的感谢。所以他说呢 ，Thanks in advance for your immediate attention。这个 in advance 就是在什么什么之前的意思。所以他说，哎，我们预先感谢您，希望你们能够 your immediate attention， 希望你们可以即刻的关注这件事情。那这边呢，我们再稍微看一下这一篇的内容。来，我再讲一下这边的那个每一段的重点。那第一段的重点呢，我们通常呢都会感谢对方，可能提供了一些详细的资讯。那再来呢，第二个是这个信件的最主要的重点，那他就希望对方说，你可不可以给我们一个报价单？那这个报价单呢，上面包含了就是每一个 model， 就是每一个型号是1500组的报价单。那最重要的是这个第二句 ，And it would be helpful if you could send us samples。那这封信的主旨就是说，可不可以请你寄给我们一些 samples？ 那他们当然就是要去检视这个 texture 还有 quality。所以这个第二段是算是这一篇书信的重点。那再来呢，第三呢，我们看一下，就是他可能就预先谢谢这个卖方说，希望你可以关注到我们这个需求，然后呢可以给我们这个样品等等的。 OK， 好，那在第二个讲次里面呢，我们稍微做一下复习。那第二个讲次里面呢，我们总共看了三篇的这个书信的部分。那这三篇的书信呢，基本上都是跟 inquiries， 就是询问信是有关系的。那在第一个书信里面呢，我们用到的是 asking for catalogs， asking for catalogs。那这边有几个重点。第一个重点呢，当然你就是要先介绍你自己，因为你要跟卖方介绍你自己。那在第二段的重点呢，可能就是会说，他们买方对卖方的哪一项产品或者是他们公司是有兴趣的。那再来呢，第三段呢，可能他会请卖方说，可不可以提供你们最新的行路或者是一些价目表。这个是第一封 asking for catalogs 需要注意的细节。那再来第二封呢，我们可以看到第二封的内容呢是 asking for details。 那可能买卖双方有过第一次的接触之后，这个买方呢可能会要求卖方说，可不可以给我们一些那个特定型号的一些规则或者是细项的东西。所以在第二个部分呢，他可能会第一段感谢这个卖方说，我们已经收到你们的这个行路或者是这个 price list， 就是价目表。那第二段就直接讲说，我们对哪几个型号是有兴趣，而且呢这几个型号的问题是什么，他们就直接列出来。像我们在刚刚的 asking for details 的第二段，他们就有第一个 are they made in China， 第二个 in what colors can they be supplied，第三个 ，For how long are these products guaranteed？ 所以这个就是他们把这些对型号的问题呢，完全把它讲出来。那在当然第三段呢，在这个 asking for details 第三段也是要很简短的，希望说他们可以回复这些 matters， 然后呢给他们一些回应关于这三个问题。所以他说 ，I would really appreciate your advice on these matters。那刚刚我们讲到了第三封书信，第三封书信呢，原则上讲的是 asking for samples， 因为他们已经有接触过。那第二个，他们也知道细节的部分。那在第三个部分呢，他们可能要求 samples。 那这个要求 samples 的时候呢，第一段呢也是一样，就感谢对方，他可能收到了这些规格表啊，也收到了一些 catalog。 那在第二段就是这个 asking for samples 的重点，通常呢他可能会请他报个价，那这个报个价的型号跟要几份。那再来呢，这段的重点呢，他有可能说请你寄给我们一些 sample。他说呢 ，It would be helpful if you could send us samples so that we can examine the texture and quality。所以他说，我们在下订单前，可不可以请你给我们一些 sample， 那我们可以检验这个质地跟它的品质。那当然最后呢也是一样，因为他你们要
买方要求卖方说可不可以给我们 sample， 所以他说我们事先感谢您如果对这件事情的关注，所以他说呢 thanks in advance for your immediate attention。 那这个讲词里面呢我们讲到了询问性的一些写法，那请问要请同学呢可以好好的熟记刚刚讲的一些内容呢，并且呢希望未来可以运用在工作场合上。那我们今天非常谢谢那个邱宜慧老师，谢谢，还有我们谢谢 Patrick 老师， Thank you， 谢谢大家，拜拜。